了解的意思了哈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要建立 Access 的资料库存放。所以呢 ，Access 资料库呢，首先呢，我想各位呢，还是要开启这个 Access。那这个 Access 我前面讲过了，我们曾经下载很久，那我请各位务必把它先 download 到你们的那个随身碟里面，应该都有吧 ？OK， 好了。OK， 那首先的话，第一个我们要建立一个资料库。那建立资料库的方法首先先把它，我看先把它建立一个，这边有个空白的，对不对那你按下去，这边有个空白资料库。那暂时先把它放在桌面上好了哈。桌面上我先给它一个名称，叫 DB1 好了DB1。OK， 那名称的话我不改好了，按建立。建立之后的话呢，怎么样产生资料表呢？接下来我们就是在这边。资料表这边有个使用设计检视建立资料表，点两下打开来之后的话呢，总共有五个栏位名称嘛，那五个栏位名称就一个萝卜一个坑。首先的话就是什么呢？借款金额所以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直接把它 copy 一下，然后直接呢由上往下分别把它怎么样呢？把它 copy 应该复制贴上应该大家应该。年限一个一个把它放过来OK， 好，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产生的这些五个栏位。不过五个栏位接下来它的那个里面要放什么样的资料类型，它要制定一下。那各位可以看一下里面我们放哪些，在这个地方的话，这边应该放什么呢？数字嘛，对不对那利率的部分的话，因为它有小数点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地方也是数字，可是有小数点。那这个年限也是数字，也是数字。那其实基本上全部都是数字。那只有什么呢？只有那个年利率的部分有小数点。所以这边的话，请各位在设计的地方呢，把它改一下数字，数字。数字全部都数字，不过呢在利率部分的话呢，请各位务必要把它改成小数点。那怎么改小数点呢？特别注意请你看一下下方这边有个长整数，对不对？请你把它改